开箱后取出各零部件，对照装箱清单和对零部件数量。取出可调角垫，装上螺母到中间部位。装上准备好的可调角垫。根据编号，先装上两个支脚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翻过平台，注意安全。撑起平台，装上第三个支脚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第四个支脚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定位螺丝，并紧固螺丝。装上护栏，并紧固螺丝。装上楼梯及护栏，并紧固螺丝。用水平刻度尺校正工作平台，使平台水平，校平后紧固螺母。工作平台安装完成。开箱后取出提升机各零部件，对照装箱清单和对零部件数量。用水平刻度尺校正提升机底座水平。安装前请先选出长短螺丝螺母，装上右下板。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左下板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中间固定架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右中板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
装上左中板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中间固定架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右上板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左上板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中间固定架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右横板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左横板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装上链轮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检测各链轮平整平滑性，如平整平滑度不好，请检查。装上前盖板，对齐并紧固螺丝。卸下电机盖，再卸下齿轮传动链条。正确装上左右传动链条。装上全部送料豆，手动传动一圈，检测整体传动是否正常、顺畅、平稳。装上提升机控制电箱，紧固螺丝。
装上振动器控制连接线。装上主电机控制连接线。装上380伏三向四线电源线，请注意安全。把振动连接线装到振动器上，拧紧螺丝。接上电源，点动确定主电机转动方向是否正确。装上主电机传动链条，并上扣。装上电机盖，并紧固螺丝。开启电源，检测提升机，整体传动是否正常、顺畅、平稳。装上上盖板，并紧固螺丝。装上下转弯板，并紧固螺丝。装下盖板，并扣紧板扣。装下料及料板，并扣紧板扣。装前上下档板，并紧固螺丝。装后上下盖板，并紧固螺丝。提升机装好后，开启电源，检测提升机整体传动是否正常、顺畅、平稳。提升机装配完毕。用叉车提升电子组合秤到工作平台，注意安全。移动电子秤到正确位置。装上护栏。装上电子秤液晶控制显示屏。把包装主机移到工作平台下方，正确摆放。包装机接料口，电子秤出料口，提升。此处注意，此处链条近链轮时，两边链条相同，销钉要对准对齐，
否则接下来无法装上料豆。调节左右链条松紧平衡，拉动链条检测，以链条传动平稳、顺滑、低噪音为最佳状态。正确装上送料豆，装上后检测旋转平滑度。并排装上三个送料豆，手动传动一圈，检测整体传动是否正常、顺畅、平稳。装上全部送料豆，手动传动一圈，检测整体传动是否正常、顺畅、平稳。装上提升机控制电箱，紧固螺丝。装上振动器控制连接线。装上主电机控制连接线。装上380伏三相四线电源线，请注意安全。把振动连接线装到振动器上，拧紧螺丝。接上电源，点动确定主电机转动方向是否正确。装上主电机传动链条，并上扣。装上电机盖，并紧固螺丝。开启电源，检测提升机，整体传动是否正常、顺畅、平稳。
装上上盖板，并紧固螺丝。装上下转弯板，并紧固螺丝。装下盖板，并扣紧板扣。装下料及料板，并扣紧板扣。装前上下档板，并紧固螺丝。装后上下盖板，并紧固螺丝。提升机装好后，开启电源，检测提升机整体传动是否正常、顺畅、平稳。提升机装配完毕，用叉车提升电子组合秤到工作平台，注意安全。移动电子秤到正确位置，装上护栏。装上电子秤液晶控制显示屏，把包装主机移到工作平台下方，正确摆放。包装机接料口、电子秤出料口、提升机出料口中心线对齐，校正水平，并装上所有机器部件的地线，此处省略拍摄。实际施工时必须安装到位。连接电子秤对提升机的同步控制线。连接电子秤主机和控制屏的同步控制线。连接电子秤主机和包装主机的同步控制线。包装机整体安装连接完毕。正确接上包装主机、电子秤、提升机电源线，打开包装主机电源开关。接上包装机器源，调整气压在 0.6 到 0.8 兆帕之间。安装包装膜前，请仔细阅读装膜示意图，正确安装包装膜。
打开接料器，拉起包装膜，注意机器通电后，只允许一个操作人员操作，禁止多人同时操作，以保证安全。启动牵引，加进包装膜，手动送封一次，手动置袋一个，调整好包装膜定位圈，包装膜安装调整准备完毕。温控表控制屏主要功能演示。启动机器进行包装。安装完成，感谢您的购买使用，谢谢，再见。